事后傍晚6点，磐石舰第三次采检结果出炉，指挥中心宣布再新增1例确诊，目前个案已经由救护车送往医院隔离，累计舰上共36人确诊。那其中有一位在我们昨天检验的时候就有弱阳性，那今天再验，那所以我们就确诊了，所以其实也跟昨天的状况差不多，只是把昨天那个还没有办法研判的把它确诊。磐石舰其余344人四号晚间7点解除隔离，不过返家后仍需自主健康管理。指挥中心将针对解除隔离前的确诊对象、曾经接触过的家人和朋友进行补裁检，以防漏网之鱼。而已经解除的康定舰及岳飞舰成员共367人，已经全数返家。整条舰因为相对的封闭，所以接触的频繁，所以有这样的一个传播。那磐石舰的军舰，所以在这里面都是磐石舰，所以今天早上另外2条舰都已经分别的就已经离去。指挥中心表示，磐石舰相较于他国军舰或邮轮，例如法国戴高乐号航空母舰清洗率52%，美国基德号驱逐舰清洗率30%，钻石公主号清洗率19%。反观我国磐石舰清洗率只有9%，疫情规模较小。研判跟戴口罩有关系，而解除隔离的时刻，国防部公布影片力挺海军，除了肯定敦睦舰队成功执行捍卫海疆的辛劳及努力，也期盼国人爱护官兵。台北101也特别点灯为国军加油打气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